欢迎来到老司机探案。温格先生死在了自己家的卧室中，温格的夫人发现并报了警。老司机侦探接到报案之后，前往温格先生家中调查，并判断应该是熟人作案，于是决定先从温格的亲戚中展开调查。老司机侦探首先传唤了温格夫人的哥哥赵石。老司机侦探对他说，赵先生，我很遗憾地告诉你，你的妹夫昨天被人害死了。什么？赵石失声地叫道，温格竟然被人害死了。上帝啊，我早就劝过他，让他脾气好点，不要到处结怨。老司机侦探，你是不知道，他上个月刚跟我的大妹夫为了财产继承的事吵得不可开交，前几天又跟我的三妹夫为了打牌输掉几万块钱吵得差点动了手，这下又不知道得罪了什么人，竟然下这样的毒手。好的，赵石，很感谢你为我们提供了这么多有用的信息，我定会把凶手找出来的。老司机侦探打断了赵石的话，随即便让警察把赵石拘留审讯。请问为什么？答案五秒后揭晓。从赵石的话中提及了大妹夫跟二妹夫，但是老司机侦探的话中并没有提及被杀的是赵石的二妹夫，所以如果不是赵石作案，那赵石为什么会知道死者是二妹夫？老司机侦探从温格先生家中出来之后，感觉有点头痛，驱车前往医院拿药，但是今天的医院比以往诡异，由于头太痛，也就没注意太多。老司机侦探挂了号之后就前往诊疗室，去诊疗室的途中，老司机侦探遇到了三个医生，分别是下列三位医生，其中有一位医生不是人类，你能帮老司机侦探判断吗？把你的想法留在评论区，答案下期揭晓。上期答案，仔细看，左边地上有一把枪，侦探拿起枪，打死第二扇门后的疯子就能安全地出去了。